看老姚大哥养个啥，给他喂食呢。一粒儿都没掉进去。可不嘛，一粒儿没掉进去，家小心别咬着你啊！我手都不吃进去。养个大老鼠，不吃，不能吃。他现在还不吃呢。肯定吃美人肉。这小笼子养这么大个大老鼠，这里边还有香肠呢。是谁给的？估计是当然有耳了吧。这块是从哪个门进来的？啊，这个门进来的。现在把它往这一周，从这块就能出来了呗。这个大老鼠太大了，都赶上一个猫大了。你别拿手，你一会儿拿个找个棍儿。你瞅我干啥？给你吃的呢啊！老鼠这小嘴巴溜尖溜尖的，这些够它吃的了，它能吃饱了。里边还有那么大一块香肠呢。姚哥，我想搁这点拴个绳儿，扔到水池子里给它淹死，淹死它完了拿着再放，这倒是。我胆儿小，不敢干这事儿。不敢干这事儿啊！你看，老姚大哥还喂它呢。淹死没了，这玩意儿你吃了大耗子。还喂。车门窗户都锁好，坐朋友的车出去钓鱼去啊！看看咱们今天能钓着什么鱼。钓鱼得看命。在海边就这样好，想吃鱼，开车到海边一溜达就能来好几条鱼。这碰头羊啊，这是。看路上这羊太多了，美丽的风景在路上。好地方了啊，就是这条河。鱼竿拿下来了，现在开始准备钓鱼了啊！快水拌鱼食啊！这得裹点窝子。看看咋拌鱼食，小一小。那是啥水啊？一瓶瓶的。这是水，促食剂，鱼爱吃。这就像咱们做菜的调料似的哈。差不多。也得放那块醒一会儿。对，得醒一会儿。你来弄，我来用。我就等着你把这鱼食拌好了，我用你这个鱼饵钓鱼。嗯，好。得拌2盆嘛。一个是窝子，一个是钓的。后边倒这个好像面包糠。就是。他这个才叫真正的钓鱼高手。这么大钓鱼箱子，里边全是竿儿。下竿钓鱼了啊！现在都已经弄好了，真有鱼啊！大翘嘴儿，大翘嘴儿，这么大，哇！第一尾啊，好大呀！第一条鱼啊，收入户。入户。呀呀，在那里边还扑的呢。接着钓。这怎么又来一条啊？这下钩就来鱼呀！又来了，都是这么大的哈。大翘嘴儿，好，今天晚上够吃了。接着钓，我钓不上来不要紧，你多钓点啊。好，我抓紧。抓紧，扔竿。看看啊，几秒钟一条鱼，厉害吧？又来一个，又来一个！哎呀，这竿都弯了。这是啥鱼这么大呀？罗非，快往上拽！罗非鱼，来了！哎呦，这个鱼好，哇，真漂亮啊！罗非，扎手啊！扎手，慢点。入户。这回往哪儿跑？赶紧接着再钓，看看多长时间钓一个鱼。
钩子掉了，钩子让鱼给咬下去了，钩子没了，哈哈，这鱼够厉害啊！钩子没了。看看这钩子让鱼给咬下去了，我靠，这鱼太厉害了。那就是这是一条大鱼。那钩子在鱼嘴里边怎么办啊？它自己慢慢吐呗，能吐出来。还能吐出来？嗯，给它换钩子吧，给它换一副，换个新钩子，换个结实点的。哎呀，看那鱼漂，一沉一沉的，好像又有鱼在吃了。看看看看，这里边鱼还不少呢，能看见水面上这鱼往上跳。又是一个，这又是啥？这还是小刀。兄弟钓上好几条鱼了，你看我坐这块坐着，一条鱼没钓上来。钓鱼就得有耐心，不能着急。好了，朋友们，这一段视频就到这儿了，咱们下一个视频见，拜拜。